你讲哦，有蚵仔味啊，圆的才有啦，这无啥味。有迄口味啦，这较无。啊是本来冬瓜较好食啦。啊，啊，较有冬瓜味。对啊，这无冬瓜味。啊，这份的是有蚵仔香味啦。对啦，人爱食这啊。有蚵仔香味啊。我种3档满，满7、8十了。头去7、8十了嘛。头去这尾也搁切。事实上呢，这个冬瓜皮还可以吃。有没有吃过冬瓜皮？没有哈。你就先让它有点像微焦，有没有哈？拢无啊，甲煮文哦。来，我们把刚才的白玉片打开之后，加入我们的煎香的培根，这样就是一份了。啊，这样就是一份。来，这个盘子给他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就麻烦大家帮忙一下哈。你这敢是冬瓜？对，冬瓜无错，无错哟，无错，非常好好。好，这样会使。好，会使包，这个那么丰富啊。这个什么？来。我甜啊，不要热。奇怪这是安那包？啊，就甲煎了就好啊。夹无平平就好啊。啊，放平平的。啊，人你要来吹。哦，有吹哦。嘿，对。一地啊，两地，一地就好啊，一地就好。哎，什么？咱会煎的？就是这啊。煎盖啊。吼，青江菜落去夹，含水落去夹，吼，啊夹好了吼，然后这是咱的鸡卵的2000，吼，鸡卵的2000吼，来。我要拍到足厉害的啊！毋是敢若拍线尔。会使啊。这就是要做煎鱼的。嘿，对，要做煎鱼，搁就安尼咯，做煎鱼。无啦，今日无要做煎鱼糕啦。嘿，有米粉吼。啊，因为我今仔日这是用迄个木薯粉啦吼。吃过了10年啦。有啊，这要倒嘛，这个嘛一直吃。这往来讲啊，东光西去，我你要倒。加伊加迄落粉的。来，好，安尼只油烧较济一丝丝安尼吼，啊，落用伊人面变颗粒吼。内底有层蛋白，所以蛋白有拍到发掉。对不对？所以一般咱不利用这个物件对。青江菜就甲菜菜就好啊，这种这年啊用的。做菜两个温水能做较济就好食。人也两斤尔嘞。无啦，讲 OK， 两个啦。我们就把它炒成像这样啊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翡翠。油要做，嘿，这油袂个，咱内面再来炒哈。哎，就要用出来，用起来炒菜。对，用来炒菜。白纸写互你讲，袂使白17啦吼。足可惜啊，捌你。真的哈，袂要紧，你会使叫孙的念互你听。红枣呢，我们就把它浸泡过之后，我们来把它切。红枣今仔日只其实上伊只是做熟的尔，好，对，它只是点缀而已。来，玉米粉还是用这个木薯粉拢会使哈。来，一汤匙啊，啊，搁加2汤匙的水，哈。好，差不多2汤匙的水哈，然后呢，把它搅拌均匀，这个就是我们等一下可以拿来作为勾芡的材料哈。咱来从咱的这个红枣多少是不是切丝对吧？哈，哎，稍微让它一点点味道出来就可以了哈。干炒就会使啊。嘿，稍微没有，我们有点，我们刚才还不是刚锅底其实有一点点油嘛哈。啊，就这两个你两个贴在顶头。好，稍微把它炒香一下哈。煮滚之后，嘿，伊就会甜，啊，就会香吼，就好食就开始落去管的吼，安尼出来其实感觉是无共款的吼。好来，
啊，即摆这就是咱的翡翠，有无哈？翡翠赶快放伊落。食酒哈，来，等它水滚之后呢，哈，来给我另外一只这个。对。水滚了之后呢，再把我们的玉米粉水加进来。好，老师，我爱食砍粉呀，我来现食嘛砍粉。今天哈，暗菇砍粉的食砍粉，食伤济会肥啦。砍粉的物件莫食伤济哈。做好的这个料理，哎，这个汤的翡翠羹呢，就把它倒进去。